嗨，小伙伴们，见过怕鬼的、怕黑的，有见过怕球的吗？对，一个球，还有三角形、长方形。假如这世上你最害怕的是你第八个表情包，你的是个啥呢？今儿个小伙伴闲聊，什么是自己最怕的东西？有人认为是蜘蛛，有人觉得是怪物。咱香香最害怕蟑螂，而小夫怕的比较高级，但很杞人忧天。他最怕的是世界末日。天不怕地不怕的还有俩货，一个是胆儿大的虎爷。还有一个是啥都怕，但不知道哪个是最怕的熊哥。矮胖组合日常作妖，说开一个吓唬大熊 PK 赛，看谁拿的玩意儿是他最怕的，谁就是第一。这日本奥运会也不带这么玩的吧？只有咱香香最暖心，想解救熊哥。你人不敢。可熊哥那点小男人的尊严，谢绝了他的好意。半晌过后，作妖团回来了，大熊还搁那儿死要面子活受罪。第一个七彩毛毛虫跳起5公分，这太 Q 了，不给力呀。第二个安熊一顿迷惑行为过后，一转身，哇塞！对，15公分，不错哟。紧接着，压轴也来了。可这都不算啥，虎爷一句别想逃，咱熊哥直接蹦出个3米高，撒丫子开撩。看来这最怕的还是胖大虎啊。好兄弟小蓝棒给气炸了，明知道你又胆小又没用，竟还敢和我吓你，多了我不发威，当我 Hello Kitty 呀、啊！他拿出一恐怖箱，打算吓他们个淋漓尽致，不死不休。第一目标胖大虎，小蓝棒打开箱子，探出一小蛇脑瓜，把咱熊哥吓到飞起。你刚才的虎劲儿呢？但胖虎就是胖虎，对着小蛇竟视若无睹，看来这段位挺高啊。紧接着蜈蚣、蝎子、外星人、妖怪、恐龙，啥啥都有。大熊一顿群魔乱舞，还是全军覆没。咔，我真心佩服虎爷这胆儿啊，这没吓着虎爷，反倒差点把路人当场送走。他俩赶紧道歉收道具，意外被胖虎发现了真相。这画面一转，大熊越想越气愤，哎，巧了，矮胖组合此刻正搁那聊胖虎到底最怕的是啥。人在江湖飘，全凭演技高。胖虎一边瑟瑟发抖，一边还千叮万嘱的说让小夫保密，煞有其事的道出了自己这个惊天大秘密。咋听咋都是个大忽悠，但憨憨熊却信了，而且还自行脑补了胖虎为啥怕铜锣烧的幼年阴影画面，这脑洞也是没谁了。为了报仇，他非逼着蓝胖子拿出刚才买的铜锣烧去公园找胖虎。大熊和小蓝胖挤出微笑，一击灭土倒闭了，一边气儿气儿的拿出铜锣烧，可真的是如此吗？走过最远的路就是胖虎的套路啊！小 Z 擦亮双眼，少交智商税呀、啊！这伤害性不高，侮辱性极强啊！正当俩人琢磨咋报仇时，突然听见有人喊救命。原来一人刚马大浓眉哥因为恐高吓趴在屋顶了。大熊竟然纳闷呢，为啥这么大个儿还怕高？其实这世上有很多的恐惧症，比如怕小空间的幽闭症，还有怕黑的黑暗恐惧症，甚至还有选择恐惧症。说着说着，小多拉一拍脑瓜 ，soga， 咱既然找不到胖虎怕的，就给他制造一个怕的。小蓝胖拿出神器小印章，在上面画了个长方形。哎，好巧不巧，小白鼠小夫来了，让你先尝一下这神效。印章一盖，恐惧自来呀。方才开心看漫画的小夫，直接撂下方形书，撒丫子开撩。方形的门，方形的快递，整了小夫一个上上下下、左左右右 ，baba 呀，这效果显著啊！天道好轮回，苍天饶过谁？大熊打算给他整个三角形，刚确认图形，胖虎就如同草草，说来就来呀。这神器立竿见影，熊哥一抬头，一脚地板就开了三角形，三角形，直到跑到梅丽正搁那儿呼哧带喘呢。媳妇儿来了，爱的呼唤。大熊脑补了静香各个细节之后，安心的抬起了头，可是还是算漏了。他见了鬼似的赶紧逃离，直到小蓝胖追上他，擦掉了印章，不然这小命怕是要交代的。不过很快，上天给了他一个机会，胖虎又出现了。为保万全，大熊先画了个圈，猫手猫脚，小心翼翼的往虎爷身上一戳，接着打脸总是来的措不及防。狐狸娃，作为胆大担当，胖虎瞬间破防，最爱的球。彩色的气球都下来，他满世界找地儿藏。多金小队紧追不舍，还想看看他糗样。快嘴熊一不小心说出了大实话，好巧不巧被虎爷听到了，眼看着就要挨削啊！忽然，这还好画的是个圈啊！谁都没想到这大脸盘子也有救命的时候啊！好了，铁子们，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你的表情包第八个是你最害怕的玩意儿，你的是个啥呢？咱评论区唠唠吧，拜拜。